好的。专家你好，我有个2岁的儿子，前几天他感冒了，感冒的时候一直在咳嗽，看着孩子咳嗽的那么厉害，我也特别难受。我想问问，有什么按摩手法能缓解咳嗽的症状吗？感冒过程中出现的咳嗽，只要感冒处理得当，就不会遗留下咳嗽的后遗症。而有一种咳嗽，内伤咳嗽却是不同的。内伤咳嗽会迁延不愈，引起内伤咳嗽的主要原因是痰和虚症。推拿手法中使用扩胸顺气的方法，可以清除婴幼儿心中的痰湿，就能止咳。当然，有一种长期不愈的咳嗽，原因比较特殊，是咽喉鼻内的神经抽搐所引起的。这种咳嗽需要家长们细心观察，小宝宝是否存在紧张，或者是吃了某种特定的食物后，咳嗽就会加重。如果加重，就是此类神经抽搐引起的咳嗽。在穴位上使用推拿扩胸顺气的手法进行咳嗽的治疗，可以有效的缓解甚至治愈内伤咳嗽，但是神经抽搐引起的咳嗽除外。扩胸顺气的推拿手法，宝宝可以处于坐位和仰卧位。我就以仰卧位为例，宝宝处于仰卧位时，把宝宝的衣服掀开，左右手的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、小指固定在宝宝身体两侧，这样可以逗他笑。用大拇指沿着宝宝肋骨的间隙自上而下做扩胸顺气的方法，循环往复，每次一定要做到10次以上。注意的一点是力度，一定要保证宝宝的皮肤不会因搓揉而出现损伤。扩胸顺气的手法可以有效地缓解宝宝的咳嗽，减少宝宝喉中的痰鸣音，是推拿手法中缓解内伤咳嗽的不二选择。